打开微信，扫码进群，与车友大 V 开启热聊。大家好，每天一款试拍车，今天我们来看首次亮相的领克零五。那领克呢，基于 CMA 平台相继推出了领克零一、零二、零三、零三加车型。那零五将是 CMA 平台的最后一款车型，也是领克目前定位最高端的车型。那领克零五的定位啊，是一款轿跑风格的 SUV 车型。那和零一一样，它也是分成了纯型、劲耀那四个系列不同风格的车型。那它的车身的车长和车宽要比零一更长和更宽。那它的车高是有所降低的，轴距和零一一样，2734毫米啊，这个没有太多的变化。具体上市时间会是在明年的北京车展前后。好了，我们先来看看外观呢。车头呢依旧是熟悉的配方，那还是领克家族式的语言设计，但是细节方面却做了非常多的改进啊。两个高耸的北极之光的大灯啊，内侧呢做了非常多的改进，那细节部分确实比零一要提升了很多。那包括它的灯带呢，比零一也会更长了，那显示的亮度也会更亮了。尤其在两个内侧还增加了两个灯组，在你锁车和开车的时候，会有一系列的灯语，让你感觉车辆和自己啊是非常的贴近的。那整个中网部分相比零一来说是有所缩小，整个横向的中网的轮廓呢，如今也是改成了那种竖向的小的格栅。但我们刚刚仔细观察了一下，依旧是没有采用到可变的进气格栅。那在两侧的 LED 的灯组也是增加了透镜。那底部的中间呢是 ACC 的雷达探头，那两侧进气帘的设计呢也是和零三会更加的像了一些，所以整个车头相比零一来说确实精致了非常多。那侧面主要说两点呢，首先是轮胎，那零五相比是零一，整个轮胎它的规格呢会推得更高了。那身边这台车已经到了235/45/20寸这么一个规格，那轮胎也是使用的固特异 Ego F1 一个运动取向的轮胎，配置呢是非常的高的。那第二点就是车身整个姿态，尤其是尾部的姿态，那零五整个的尾部的过渡啊来得非常的自然和协调啊，尤其是那种双拼色的车身，尾部看起来真的是特别的漂亮。大家注意到啊，那 C 柱之后这一块的饰板呢也是领克首次使用的。那设计师介绍，这样的灵感是来自于北极之光一个抽象的一个线条的展示。那尾部是我认为领克零五最好看的一个角度啊，那底部扩散器啊，包括两个硕大的带有镀铬的排气啊，上部的尾翼以及这个大灯组都要比零一的尾巴要好看太多了。这个大灯呢也是透出了浓浓当下流行的那种机能风格，尤其是它点亮之后那个效果是非常不错的。额外说一嘴，整个零五的后备箱的开启方式呢是发生了一些变化，开启的按钮就在领克的扣着圆圈的部分，哎，触控一下它就打开了。那后备箱的进深呢是和领克零一大致相仿的，由于是一个苦杯的车型，它可利用的垂直的高度肯定是有所欠缺的。那在配置方面，像包括上方的置物帘啊，左侧有一个12伏的点烟器啊，包括锚点都是具备了。整个地台的制动的手感呢也是非常的不错的。打开这种盖板啊，它首先下面是一层非常大的一个储物盒，储物盒的下方呢才是一个非全尺寸的备胎。 OK， 我们再去车内看一看，车内的变化会更大。那内饰部分啊，领克零五相较之前领克零一呢，也是有了一个非常大的改变。在零一的时代，它的内饰用了非常多那种圆润的一些线条，到了零五上已经得到了完全的一个推翻。大家可以看见有非常多那种长的直线以及棱角的线条，构成了整个零五的设计的语言啊。那我们这是一台领克零五的近的车型，我们来看它的用料的部分呢。上方呢是那种带有蜂窝状的软性的搪塑材质，那下方包括工程塑料啊，它的镀铬啊。再往下看，这是一块进口的带有拉丝的一个铝材啊，厂家介绍这是从德国进口而来。包括再往下看，这是一个带有翻毛皮的带有缝线的那种材质，所以说整个内饰啊，它至少有五种以上的材料从拼叠而成，整体给人的感觉是非常的酷的。那配置部分可以看见，那我前方是一个12.3寸的全液晶的仪表，那中控屏的部分呢，多媒体屏幕呢也变成了12.7寸，真的是非常的大。之前有很多人抱怨领克零一的屏幕有些小，其实也不是特别小了，已经有10寸多了，你应该没错的话是10.7寸。那整个按键部分和手机是非常的相似，刚刚我体验了一下，它整个操作包括亮度的调节也是和智能手机是非常的像的。那只不过由于这台车的车机呢还不是最终的量产的版本，所以我不能细致的给大家一一做一个展示。那方向盘也是改成了三幅式的设计，包括底部呢也是进行了一个削平，以体现它的一个运动性。方向盘的握感呢也是非常不错的，包括两侧的那种手动换挡拨片呢也都是保留了。
那值得一提的是，它两侧这种之前多功能的按键呢，换成了一体式这种压板的一个设计，那看起来有点像是触控的设计，但是整个操作方式并不是触控，还是通过这种按键，而且带有一定足够的反馈，操作起来没有太多的问题。那再来说几个我比较喜欢的点，首先是空调操作旋钮啊，它的设计呢是非常的精致和特别的，在你操作的时候，包括它底部呢也会有这种相应的蓝色和红色灯光的一些个显示，那看起来呢是非常的精致的。再一个呢，包括它的电子档杆，虽然看起来很小，但是这个握感啊，还是你看上去它的精致度都是非常的 OK 的。那我们这台劲的车型，它的同事的座椅呢也是非常的不错的，坐上去并不会特别的硬，包括您看侧面两侧包括中间都是这种带有那种翻毛皮的一个材质，坐上去还是视野上效果呢都是非常的棒的。那还有一点就是，我作为一个奶爸也观察到一个细节，那领克零五在副驾的安全气囊是有独立的开关的，其实这个小功能在欧盟的非常多的车型上是非常常见的，其实基本上是每台车都会有吧，但是在国内这样的功能这样的小细节却不是特别的多，因为如果你一旦想把小朋友坐在前排的话，你一定是要把前排的安全气囊是进行关闭的，所以说这个细节呢，领克也是照顾得非常到位的。我现在坐在后排，来聊一下领克零五的空间的状况。刚刚在前排的时候，我的头部空间呢是有一拳左右，现在在后排，头部空间大概是在四指的水平。因为虽然它是一个酷配的车型，但是在后排的头顶呢还是做了一些掏空的处理，所以头部空间呢也还是 OK 的。那腿部空间大概是在一拳四指的水平，对于我这样的一个体型的朋友来说，这样的空间呢表现还是不错的。那由于这是一个四驱版本的车型，所以在后排的地台中间部分还是有一个明显的一个鼓包的，对于后排中间这位的乘客的舒适性呢还是会有一定的影响。那后排的座椅啊，可以看见两侧座椅的头枕的造型呢，对于那种头部的那种照顾呢还是比较到位的，但是大腿部分呢承托呢稍微会有一些的短。那配置部分可以看见后排的出风口啊，包括下部充电的部分有一个 USB 也有一个 Type C 的接口，那配置部分呢也是蛮丰富的。那其实对于零五来说，我还是蛮喜欢它非常多的一些小的细节方面的用心，包括在第二排我们看见前排的椅背的部分那种 Lincoln Co 的一些标识，包括在前排副驾你开门的时候能看见侧面一个小的一个特别精致的一个标识，这一点呢都是比较能打动人心的。那动力方面呢，厂家是没有公布最终的数据，但是根据目前透露的信息来看，那领克零五未来会搭载 1.5T 包括 2.0T 以及各种插混的车型啊。那领克零五已经是领克目前最高端的车型了，它也是寄托了领克品牌继续啊品牌包括产品力向上的各种诉求。那确实今天体验领克零五，它的精致度包括它的豪华感都是做得非常的棒的，只不过很可惜今天是一个静态的体验，我们没有办法更多深入的去体验这款产品，所以我们还是期待领克零五更多信息的一些曝光。好了，这就是今天的每天一款实拍车，我们下期节目再见，拜拜。看看这是零五的新钥匙，之前一直抱怨零一的钥匙塑料感太重了，甚至会掉漆，零五换了新钥匙了，跟个打火机一样。